累死我了！我说我什么都不带了，我爸非说不行，然后我给阿姨、叔叔买了好多好多东西。你看，这有西洋参，还有人参，我还给婷婷买了几个芭比娃娃，很多衣服。你干嘛这么看着我呀？我跟你说话呢。你自己看。 是米特公司给我的，他们居然偷拍你，他们这是在监视你。这不是他们干的，这是谁干的？光明，你这么盯着我干什么？你该不会认为这是我干的吧？ 我自己偷拍自己干什么呀？可除了你，还有谁知道我们去冰城？可你不能这样怀疑我。你想想，你爸爸妈妈知道，还有你们所长也知道。我们所长在美国，他可以雇人啊？雇人？他要雇人破坏我们跟美国公司的合作，他脑子有病吗？可我找人偷拍咱们俩之间的关系，我为了什么呢？ 您一直希望我在你们的哮喘项目里给你们提供技术支持，而我恰恰受限于跟美国公司的保密协议。是，这是我希望的，但是我李梦竹绝对不会用这么卑鄙的手段去做这种事情。你爸呢？你就不想知道？ 美国公司怎么跟我说的吗？他们怎么跟你说的？他们警告我，如果我还想继续留在这个项目里，这个我花费了7年心血的项目里，我就必须排除所有干扰。所有干扰？他们指的那个干扰，是我吗？没错。 他们要求我从你以后不能再跟你有任何来往。那你是怎么回答的？这个问题你应该去问你爸。没错，是我指使人干的。小梦，爸爸现在已经没有退路了。你为什么会做这么卑鄙的事情？ 为什么你心里永远只想着你自己？你从来都不会为我考虑呢？我当然也为你想，我打下的江山最终还会是你的，只有你才是我的继承人，而不是别的什么人。我不需要，我根本就不需要。我真的好后悔，我当初为什么要答应你？我为什么要搅和到你的生意里面去呢？难道你准备看着你的亲生父亲破产而无动于衷？ 看着你的亲生父亲因为还不起银行的高额贷款锒铛入狱而置若罔闻吗？那你也不能这样，你不能这样，你知道吗？小梦啊，你听爸爸说，这件事对你的爱情未必不是一件好事。他许光明要是真的爱你，他自然会选择你。如果他因为这件事就离开了你，那你觉得？你对他痴心不改的爱情，还有意义吗？你给我等着，我马上就去槟城。 光明，我今天来主要是为了跟你说照片的事情。为了那件事，我已经回了趟冰城了。我爸当着我的面把所有的照片都销毁了，现在就是康健那边，只要他不说，绝对不会有人知道的。你别生气了好吗？你看，我之前给叔叔阿姨还有婷婷买了这么多的礼物。 你就让我上去看看他们吧，好吗？走吧。